振兴无备券方案今天在行政院会上拍板定案了，九月底开始登记，十月初领取，使用时间会直到明年四月底。而现在无备券也确定全民免费领，面额分为1500还有200，会比较去年不强迫找零的原则。卤肉绿豆碰、古早味肉饼，还有拼成台湾形状的喜饼，台湾饼嘉年华抢攻中秋商机。经济部也喊振兴五倍券对糕饼业要加码。振兴五倍券，好，那我们也会针对像餐饮或者是糕饼伴手礼这个部分呢，来做一些促销的活动。万众瞩目的振兴五倍券，国发会周四到政院报告，终于拍板定案。九月底登记，十月初开放领取五倍券，使用到明年四月底，全民都能免费领5000元的券，共有1500和200三种面额。至于纸本券找不找零，也拟比较去年三倍券，交给业者自行决定。要用这种限时使用的现金，也就是五倍券，来达到这样的目的。为了要让数位券更好用，所以我们也开放了共同绑定扩大支付工具，包括可以绑定信用卡、电子支付、悠游卡或一卡通等电子票券。为了解决小额消费找零问题，今年力推数位券，和光谷行库合作，民众只要绑定台湾Pay，享最高800元回馈。各部会更加码，针对餐饮推出好食券，对旅行社推出国旅券等，民众都能抽签领券，合计超过1300万份。经济部也将提出补助小商家设置使用电子支付系统。额度加码强化数位助小商家，是振兴五倍券有别于去年的三大特色。在疫情控制后发放并限期使用，要在最短时间内为受疫情冲击的产业注入振兴活水。记者林先生，黄伟台台北报道。